嗨嗨，我是凯莉，今天是来自网友的旅游诡异经历加上疑问求解。大家看完这部影片后可以热心的留言哦。那么故事开始哦。我安排了3天的假期，带着老婆从台中南下高雄去游玩。原本呢，我是想要订185大楼，但后来发现我订错了，订到另一栋摩天高雄，2个晚上才2000块。所以我那时候也就觉得没有关系，反正很便宜。等到我们入住的时候，我就发现好像有不太对劲的地方。我们大概是下午4点多check-in吧。我们的房间呢，除了一扇门之外，外面还有一道铁门。那时候其实我没有想那么多，我例行性的敲门问好。进去之后放好行李，就准备出去逛逛。房间的2扇门都有好几道锁，都是可以旋转好几次以上。我将2扇门的锁都转到3次，想说这样可以确保安全。等到下楼之后，想起我忘记关了房间的灯，不过想着一下子就回去了，所以也就没再回去关灯。等到我跟老婆吃完晚餐后，回到房间的时候，我发现铁门竟然被打开了，而房间的灯也被关掉。当下我老婆似乎没有注意到这些奇怪的点，我也没有说，因为我怕她会害怕。我想让她开心的玩，有个美好的旅程。但是其实我那时候心里觉得蛮困惑的。通常住宿的人check-in之后，客房人员应该都不会进去了才对啊。不过我想着还是先看看情况吧。和老婆吃完宵夜后就入睡了。第二天早上，我们继续玩耍的行程。等到我们玩了一天，回到饭店，差不多傍晚6点多吧，老婆就突然跟我说起第一天入住的时候，半夜她睡不好。她说呢，半夜她一直听到有人用指甲刮墙壁的声音，持续了好几个小时，甚至还有钻东西的声音。听到这里，我心里已经觉得不太对劲。这时候我们2个也都莫名的沉默了起来，却听到不知道从哪里传来很明显的呼吸声，不是我跟我老婆的。我们俩面面相觑，我确定我老婆也有听到。我们拿着东西就马上下楼。这间房间的阳光其实不充足，外面也很昏暗，又莫名的安静，价格也太便宜了吧，2个晚上才2000块。那时候是年假，也快过年了，应该不会太便宜啊。住宿的人也应该不会太少，但是摩天大楼住宿的人数真的是少到有点夸张。而且呢，我们和隔壁间有段距离，就算隔音再怎么差，也应该不会有那么明显的指甲抓墙壁声音以及电钻声。而我没说的是，房间的格局也很奇怪，镜子有点多，而且都在奇怪的地方。床的正前方有一面镜子，可以看到整个人的那种，有2面在电视旁边，有一面则是在电视上面，最后一面在厕所。而在订房网上的照片则是没有这些角度的照片，不然我看到床头或床尾或是2侧有镜子，是绝对不会订的。我们下楼之后就马上去找接待人员询问第一天的状况，他们说没有人进去过啊。不过隔天早上的确会有房务人员进去整理房间，但有点奇怪的地方是床，整理后应该床会是不好的样子，可是当我们回房间的时候，却看到床单和棉被是乱。我们还有特地跟柜台人员确认床哦，他们却说床铺是有整理的。听到这里，我老婆的脸色就越来越难看。那2位柜台人员听到之后也有一点惊讶的样子，在我面前窃窃私语，而我有听到一点点他们的对话。其中一位就问了另外一位，是那个吗？另外一位则说不是啦，但后面呢我就听不太清楚了。后来我和老婆去旁边的全家休息，查了摩天高雄的事情。我老婆看了之后就一直在发抖，我们又拿那篇新闻去给那2位看，他们看到之后无言了一下，然后就说这件事和你们那栋没关系，那是另外一栋。但我们发现他们说的那栋和网友说的都不一样。这时候我们开始认为他们是不是在逃避，在唬烂我们。
我们之后呢，就去摩天高雄楼下有一间房屋中介的店，里面呢刚好有一位房仲，我们就问了关于摩天高雄的事情，问他是不是有哪里不太干净之类的。他马上回答我们，你们住的该不会是全家后面的那部分？回答是。中介马上就说那栋很不干净，他建议我们赶快退房。后来因为我手机快没电了，我就打给台中的朋友，请他帮我查有关摩天高雄的事情。查好之后拜托他打给我，不到几分钟他马上打来问我房间的格局和外面的样子，他要我们马上退房离开。他说5栋都有问题。那时候我就觉得事情不太妙了，而时间也已经快晚上10点。我和老婆说不如我们退房回台中吧，反正也只是睡一个晚上，明早就走了。发生这种事情，我老婆也说想要退房回家，不退钱也没关系。我们便马上回房间拿行李，就退房，开车回台中。大约快2点就安全到家。路上呢，朋友也有不断的关心有没有马上听到的退房，而且他还要我们明天马上带老婆去收金。后来收完金我们也很平安，只是摩天高雄这栋真的是传闻中的这么不干净的地方吗？真的像我朋友说的5栋都有问题吗？甚至网络上有好几位风水师在论坛上说那栋真的很阴。今日份的故事已经结束了，大家还喜欢吗？我之前在高雄住过一阵子，也曾经听说过这栋楼的诡异传闻，不过因为我都是听来的啦，不晓得有没有住在附近的在地人对于投稿者的疑惑能够提供一些资讯呢？记得摩天高雄跟85大楼应该都是日租套房式的房间吧，所以有铁门好像正常吗？这个也可以请住过的大家留言讨论咯。最后喜欢我的影片的话，每周6晚上8点半的首播聊天室见，我们下次见咯，拜呢。嗨，我是凯莉，这里是凯莉速走走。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海边捡过贝壳或是漂亮的石头回家呢？小时候都会被教不要在外面乱捡东西回家，所以我不太会捡路上的东西，不过浅浅就例外了啦。今天就来说个日本网友他曾经在海边捡过的一个神秘东西，以及他的人生中捡过威力最强的物品。在海边呢，很容易会发现奇怪的漂流物。2021年，一位日本网友前往海边钓鱼，他就发现海岸边飘着一个密封的纸箱，封得超级好的。他就好奇把纸箱打开来一看，没想到一打开吓了他一跳。内容物呢是需要让他报警的东西。这位网友一开始就是在发文这件事情的时候，他讲得非常非常的隐晦。不过后来呢，他依旧是透露说，那个箱子里的东西是人类的身体的一部分。那这么可怕的遭遇呢，也让他瞬间成为网络焦点。但是呢，他人生的精彩遭遇远远不止这一桩。后来呢，在他的家中也发现了未爆弹，让他不禁感慨他的人生真的是充满了高潮迭起。这位日本网友呢，平时很喜欢钓鱼啊，平常都在河边或海边出没，不是在钓鱼，就是在进行捡垃圾的公益活动。